燕詩白居易。梁上有雙燕，翩翩雄與雌。酣麗兩泉間，一巢生四兒。四兒日夜長，擇食聲孜孜。青蟲不易捕，黃口無飽期。咀嚼雖欲閉，心力不知疲。須臾十來往，猶恐巢中饑。辛勤30日，母瘦初漸肥。喃喃教言語，一一擦無異。一旦羽翼長，引上庭樹枝。舉翅不回顧，隨風四散飛。雌雄空中鳴，聲盡呼不歸。卻入空巢裏，啾啾終夜悲。燕燕以勿悲，宜當反自思。思已為初日，高飛背母時。當時父母念，今日已應知。